我们按照这种方法，一直勾到三角形顶部的，这个是三角形顶部这2朵花。我们按照前面我演示的方法，一直勾到顶部这2朵花交叉的前一针这里。现在我们勾到了顶部2朵花中间的交接处这里，中间这个短针两边各有一个辫子针。我们在靠近三角形顶部的这针辫子针，三角形顶部，我们在靠近三角形顶部的这个辫子针形成的这个洞眼，在这里面勾一个短针，注意这一针勾在辫子针的这个大洞里，短针旁边的这个辫子针的大洞。我们前面都是直接跨过中间的交接处这里，在下一朵花上面勾。这里我们在这针辫子针上面勾一个短针，然后再勾6个辫子针。空一个大洞不勾，在下一个大洞勾一个短针，接着按照勾6个辫子针，空一个大洞不勾，下一个大洞里勾短针的这种方法继续勾。现在勾到了中间这部分，中间这里也按照这种方法勾6个辫子针，这2个长针之间的大洞空着不勾，在下一个大洞里勾一个短针，勾完以后是这种效果。然后按照同样的方法，将顶部这边的这朵花也勾完。现在我们又勾到了2朵花之间的交接处这里，这边
我们也在靠近三角形顶部的这一针中间交接处的这一针辫子针的大洞里面钩一个短针，和刚刚这一边是对称的。这一排只有在这两个位置是比较特殊的，大家注意看，我是钩在短针旁边这一针辫子针的大洞里。然后钩6个辫子针，找到下一朵花正拉针的第一个大洞，也就是我手指指出这里，在里面钩一个短针。接下来只要按照钩6个辫子针，空一个大洞不钩，在下一个大洞钩一个短针，这种方法将这一排钩完。这一排的钩法基本上和第9排是基本相同的，除了刚刚我特别指出的那2个地方。这里我们就直接跨过中间这里，在下一朵花上面钩。还差几针，最后一针同样钩一个长针，这一排也完成了。接下来第18排，从这一排开始要钩披肩中间的长针加针部分。这一排都是在辫子针的大洞里面钩长针的加针，长针加针之间间隔一个辫子针，请看我具体演示。钩3个辫子针作为一个长针，然后将织物反过来，再钩一个辫子针作为间隔，找到第一个大洞，在里面钩3个长针，1、2、3，再钩一个间隔，一个辫子针作为间隔，在下一个大洞里面还是钩3个长针，再钩一个辫子针。我们按照前面我演示的方法，都是在辫子针的大洞里面
钩3个长针，每3个长针之间钩一个辫子针作为间隔。我们按照这种方法一直钩到三角形顶部，也就是这里中间这里这个大洞为止。现在我们钩到了三角形顶部中间这里，钩一个辫子针作为间隔，然后在中间这个大洞里先钩3个长针，再钩2个辫子针，同一个大洞里再钩3个长针，我们把这几针看作是披肩的顶部，然后按照和这一边相同的钩法，将这一边钩完。最后一个洞眼，钩一个辫子针，最后在起针的第3个辫子上钩一个长针。这样长针部分的第1排就完成了。第19排这一排的钩法和第18排是完全相同的，钩3个辫子针作为一个长针，然后将织物反过来，再钩一个辫子针作为间隔。上一排我们是钩在辫子针的大洞，这一排我们同样在中间这个一针辫子针的大洞里面钩3个长针。然后钩一个辫子针作为间隔，在下一个大洞再钩3个长针，我们可以看一下，和上一排的钩法是完全相同的。按照这种方法一直钩到三角形顶部中间这里，披肩的顶部钩法和上一排也是完全相同的，都是在这里面钩
3个长针，2个辫子针。注意顶部我们是勾在中间这2个辫子针的大洞里面的，在这个大洞里面勾3个辫子针，2个长针，再3个辫子针。其他地方都是按照在辫子针的洞眼里面勾3个长针，长针之间间隔1个辫子针来完成。这里我就不再具体演示了。披肩长针的部分一共有7排，这里我前面已经演示了2排，接下来只要按照和第19排相同的勾法，再勾5排就可以了。这里我就不再全部演示了。大家看一下，这就是披肩前24排全部完成以后的样子。这里一共是7排镂空针法。接下来是第25排，这一排是在辫子针的洞眼里面勾短针，短针之间勾6个辫子针作为间隔。下面请看我具体演示，勾3个辫子针作为一个长针，然后将织物反过来，反过来之后再勾6个辫子针作为间隔，然后找到上一排辫子针的洞眼，注意这里第一个长针旁边有一个洞眼，在这里面勾一个短针，然后再勾6个辫子针作为间隔。在下一个辫子针之间的辫子针的洞眼里勾一个短针，按照这种方法一直勾，一直勾到披肩顶部的中间这里，这2个辫子针形成的大洞这里。注意这一排我们在披肩的顶部这个大洞里面，这里需要勾2个长针，中间间隔2个辫子针，勾法和之前前面这里是相同的，这里我就不再具体演示了。除了中间这里的勾法有所不同，其他地方的勾法都是相同的，勾完以后都会形成这种辫子针的大洞。接下来大家只要再重复勾2次扇形花和长针加针的部分，也就是披肩的第5到第24排，这样还差最后4排，披肩就完成了。需要注意的是，披肩的最后4排我们要以一组扇形花来结束，大家只要按照第5到8排的方法来勾就可以了。层次比较明显的这一面就是披肩的正面。完成披肩的主体以后，我们接着来在披肩的最外圈这一圈扇形花的下面安装流苏。这里为了大家看得更清楚一些，我就用这个小样来代替演示。
下面我教大家比较简易快速制作流苏的方法。因为每个流苏的长度是30厘米的线对折以后组成的，所以我们先剪一个长15厘米的硬纸板，然后将线一圈一圈的绕在硬纸板上，就像这样。然后将线从中间剪断，这样每根线的长度就是30厘米，对折以后刚好就是我们需要的长度。接着我们进行安装，将披肩的正面，也就是纹理比较明显的这一面朝上放好，拿2根30厘米长的线对折，找到最外圈辫子针的大洞，这里我就从任意一个大洞开始，找到最外圈辫子针的大洞，钩针从下面穿过，勾住线，拉出，然后再将这4根线穿过这个线圈，轻轻地拉紧，这样一个流苏就装好了。按照同样的方法，我们在每一个洞里，每一个这种正拉针之间的洞里都装一个流苏。特别需要注意的是，在2个花朵中间交接处这里，2个花朵中间的交接处这里，也就是这个短针两边，这里有2个洞，在这2个洞眼里，我们只要穿其中一个就可以了，其中的任意一个就可以了。其他地方都是在每个大洞里面穿一个流苏。按照这种方法，将披肩的最外圈装完，这样披肩就全部完成。